现在在外地呢。对啊，现在回不去。这次谈的是一大生意。对啊，张总、李总在车上都等着我呢。啊，行，我也想你。可我这两天真的特别忙。啊，我在天津呢，怎么回去啊？这么远。这是北京。对对，没事儿。啊，行行行，就这样吧。啊，张总、李总都等着我呢。行了，我开会去了。啊，那就这样。嗯嗯嗯。有病。张姐，干啥了？谢谢啊。节哀吧。麻烦你了，这样。啊，没事没事没事。张姐，问一下您，您见过这孩子吗？阿姨，帮你擦擦脸好吗？趴着不冷呀？跟你说话呢，你聋子哑巴呀？起来。
事，这孩子挺乖的，您慢走。听说，别心。